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第27首，》《郡齋雨中与諸文士燕集》，韦应物著。郡齋雨中與諸文士燕集，韋應物。鬓微霜华洁，燕青迎清香，海上红衣起。逍遥的姑娘，欢乐今宵散，结冰又晚冬。朱残的西装，未到苏明康。李花是飞枪。心打心急忙，想回相思间，说个行艰险，苦饮一杯酒，眼凝金玉掌，心欢喜自牵，意欲。凌空闲，我中心文书，官眼金王眼，皇帝去大盘地，去我在福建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